水火相遇之时，就是每座高炉生命开启之日。虽然我们已经帮300多座高炉完成了智能化的升级和改造，但其实每一座高炉开炉之前，内心压力还是比较大的。大家好，我是来自中国的赵宏博。kita kedatangan tamu yang namanya Mr. Zhao Hongbo。高炉第一个非常核心的问题就是它的安全问题 ，safety。karena safety ini bisa memperpanjang umur blast furnace dan bisa mengurangi cost produksi blast furnace。高炉安全容易出安全事故的主要是三个部位，第一个部位是高炉的炉缸侧壁的区域，这个部分一旦烧穿。一代炉一终结就代表人死了一样。Masalah yang sering ditemukan di blast furnace itu yang paling penting itu yang 一座高炉一旦发生烧穿事故，带来的经济损失至少上亿元，还有带来人员伤亡。这次出差可能时间长一点，你们在家多听妈妈话，龙在学校好好学习啊。好，拜拜。拜拜，龙在，拜拜。啊，走了。我是2010年博士毕业，在北京科技大学冶金学院当老师，同时也在做科研的项目。2013年的时候呢，正式的从北科大辞职。教师出身的赵宏博，或许那时根本不会想到，由他带领团队研发的炼铁数字化技术，如今可以走出国门，服务更多国家的炼铁行业。古龙的这个发展，当时是因为1987年开始，中国都还没有真正的出来。中国开始出来好像是1990啊，1992年啊，那个时候才开始。中国应该说经过这些年的发展，现在的炼铁水平应该说还是在世界的前列。他们也希望，从中国来找一个这种就是炼铁的数字化、智能化做得比较好的企业，能够帮他们没有经验的现场的人员快速的掌握这个高炉。现在这个科技是很重要了，谁慢了谁就输了。现在中国的科技发展基本上是已经领跑世界了，那我们印尼这边还需要很多学习，包括我们钢铁厂，如果没有采用先进的科技，那我们接下来很难竞争生存。Selamat pagi。今天我们整个工作我跟大家进行一个安排，高炉一周主要是来做我们高炉槽下振动塞的调试工作。现在我们是古龙拉加巴斯炼铁厂，我来任厂长。现在我手下一名工人，大概是145人，是我带着这么145个人来进行高炉投产前的一些准备工作吧。哎，王工你好，你好。哎，赵博士。对对对，你好，你好啊。什么时间来的？昨天到的啊。现在看高炉进展都差不多了，是吧？现在进展还是比较顺利啊，比较快的。来到这儿以后呢，来自中国的技术主管王健康啊，一直在陪着我。之后才了解到，5年前印尼刚有了第一座炼铁高炉，它是相当于第一波从中国来印尼的技术人员。这个是我们的出水的管道，这是第9段。对，这个挂盆。虽然赵宏博团队研发的高炉智能管理系统已经在中国300多座高炉成功的应用，但面对眼前这座即将投入生产的新高炉，赵宏博依旧不敢掉以轻心。开炉其实就类似于一个新生命的诞生，就跟人说3岁看小，7岁看老一样。炉子开好了，也会对以后炉艺的这个长寿啊、安全啊、高效，也是一个比较好的打了一个比较好的基础。比如说国内也出现有的炉子开始的时候，对炉子的这种工艺啊、参数没有确定好，然后开起来之后呢，就有各种各样的问题，就不但有很大的经济损失，而且就类似于人落下病根一样。这个炉就比较陡啊，注意啊，注意稍微慢一点。这要是恐高的人还不怎么敢上呢。为了全面摸清高炉的构造，赵宏博需要实地勘察高炉的各项数据。高炉高上百米，直径10几米甚至20厘米，内部最高的温度2000多度，7乘24小时连续生产。那原来呢，它只有进口和出口一点数据，所以大家对它的分析只能盲人摸象。
如果我们原来的话就靠自己的感觉，就像中医号脉一样，望闻问切嘛，一个误操作，整个线条全部会错乱，搞不好就会发生恶性的安全事故。高炉，一个密闭的生产黑箱，在高炉投产时，内部的温度将达到2000多摄氏度。通过在高炉不同的位置安装水温、红外等传感器，采集数据进行分析，就可以实时分析出高炉运行的情况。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对高炉的认识越来越精确，类似于从中医到西医，然后到中西合璧。专业的这个学习也没有，所以就是说在场内学习了，啊，英文叫 on job training， 那就比较难了。所以唯一的，现在我们尽量引了很多由中国的团队过来，慢慢的培训他们了。这个电缆的话，在高炉开的时候，它容易喷火。所以说把电缆全部给它保护起来。这个是我们的喷煤的那个气动阀，气动阀现在不是装这个电缆吗？电缆的话一定要用保护管把它保护起来，需要拧东西是吧？对对对。中国的培训的话它是比较先进嘛，我们有专业的钢铁学院，但是印尼的话没有。做检修的时候可以把它打开。我这个我们靠什么？就穿绑带，定期给他们上课。跟我们两位工人讲一下，因为高炉一年的话，他的高炉工人的培养不是一日之产，不是说一个月两个月把它搞起来。你像赵博士专家系统，在我们高炉使用以后啊，会加快他的培训的速度。啊，我跟大家简单的介绍这个炉子的特点，就炉容呢虽然不大，还用了两个铁口，而且是180度的这个对称的布置。就整体呢还是比较合理的，初步的方案大家也都看过了。然后咱们现在呢，基于这个实际的情况呢，大家可以再谈谈这个一些想法或者是方案的需要完善的地方。我发现当地气候的确非常潮湿，这样的话我们在装传感器的时候一定要做好防湿的准备。印尼高炉呢应该说还是有它的特点，第一呢就是印尼国家所处的这个地区呢应该说湿度还是比较大的，比如说这个传感器啊，要做防水，可能等级要做到 IP67 甚至 IP68 以上。另外呢，可能出现异常侵蚀，或者是说高热混合区呢，要做这种高温的防护。王工，那咱们就先在这儿装一个呗。对。啊，那你们装吧。这个再稍微调一下，对到正中间，是吧？可以了。防水到时候也得再加固一下。你那儿测也动一下，测试一下这个阀台。每一个高炉都是必须要测试的，因为不同高炉呢，它的炉体的结构不一样，针对它具体的炉体结构，包括它的炉子的特点呢，实际上我们都要为它量体裁衣的来定制它的一些传感器的安装方案。Yes, these two positions。这就是印尼高炉的水工，他对整个的这个水管的布置啊比较了解，所以说让他来协助帮这个安装。这是一个电磁流量计，它是测高炉冷却壁每一个水管的流量的。结合这个水温传感器，我们就可以实时监控这个高炉的冷却的热流，通过热流我们就可以推测这个炉子内部烧蚀的状态。因为如果没有这个东西的话，有可能内部哪一天突然烧出来，如果炉膛上有人的话，就会存在人员的伤亡的状态。所以说以前呢没有这个传感器的时候都是靠人定期的巡检，危险性很高。那现在通过这个呢，就可以坐在中控室自动的来监测和预警了。
啊，王工，王工，流量计已经装好了，请开水测试一下。到，收到，我们马上启动水泵。啊，出来了，动了，动了，动了。原来的高炉呢是个黑匣子，谁都不知道里面是什么状态。因为我们已经做过了300多座高炉，那这些数据呢，很多的这种总结出来的这种推理机知识库，实际上都在这个平台。这个实际上是它整个高炉内部的主画面，就可以给人做这个医疗 CT 一样，把整个高炉黑箱打开透明化啊。这样的话呢，大家就知道这个里面内部自上而下，它整个的气流分布啊、料层分布啊，包括温度分布。您切葱，我来扒蒜。是，这个我这个手艺不行。哎呀，我这水平是不行，我这刚学的。4-5年了，这吃的还习惯吗？陕西人吧，啊，喜欢吃面条。那怎么办呢？就自己做。像他们海外的这种技术人员，也真的是很不容易。常年的，相当于跟老婆孩子两地。行啊，味道还行吧？嗯，味道不错。这是王虎，这什么王婆卖瓜，自卖自夸。整个的炼铁生产呢，因为它不像我们正常的工作节假日可以休，它都是连续的，过年的时候它也一样生产。现在我们一家人是你们俩在北京，你妈在云城，我在印度尼西亚，远隔都是1000公里以上。另一方面呢，我带了一个实际的 3D 的高炉的模型，综合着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交流。实时生产过程中出现的各种各样的问题，是需要他们去及时的做出正确的判断，找到有效的解决方法的。所以说最依赖我们系统的反而是这些印尼本地人。为什么还有一个二级转向系统，他们原来没见过吗？他们非常好奇，也是愿意学。楼料的运动状况和我布料的料面情况，学了以后，他们在下面一垒，我听他们讲，哎呀，这个事情中国的现在技术发展太快了。好，以后有什么需要我们做的，咱们随时交流。感谢大家。其实从学校出来，可能社会地位没有当老师高了，但是反过来说呢，那我们的这种科研成果解决了一个实实在在现场存在的一个困惑或者一个痛点的时候，那个带给你的成就感和那种喜悦，它是远远要大于我发一篇论文这种喜悦的。好，王厂，谢谢配合啊，谢谢。这次咱们的测试还是很顺利的，这边呢顺利到您了啊。好的好的，那我先走了啊。好，有了这个系统之后呢，我是希望能够帮他去分担更多的压力，因为远程也可以看了嘛，能让他多回回家，我觉得这样应该也是我们的一个任务和追求吧。数据科学、基础科学、行业科学，然后和传统的制造业的一个结合，确实能让它产生新的动力。现在国家在倡导智能转型升级，其实这不光是一个口号，而是实实在在的，现在是有技术可以去支撑它来实现的。